人生就是这样，和阳光的人在一起，心就不会灰暗；和快乐的人在一起，嘴角就常带微笑；和进取的人在一起，行动就不会落后；和大方的人在一起，处事就不小气；和睿智的人在一起，遇事就不迷茫；和聪明的人在一起，做事就变机敏；借人之智，完善自己；学最好的别人，做最好的自己。上天关上了一扇门，必然会为你打开另一扇窗。你失去了一种东西，必然会在其他地方收获另一个馈赠。关键是我们要有乐观的心态，相信有失必有得，要舍得放弃，正确对待你的失去，因为失去可能是一种生活的福音，它预示着你的另一种获得。大舍大的，小舍小的，不舍不得。强势的人未必是强者，一个真正聪明的人是懂得如何让自己委曲求全的人。刚者易折，温柔则长存，任性是你最大的敌人。我们应该学会完善自己的个性，控制自己的情绪，莫过度任性而为。虽然这有点痛苦，但如果想要成功，就要记住，成熟的人做该做的事，而非只做喜欢的事。人生一场，比的是心态。坐拥家财万贯，野心不死，终究迎来祸从天降。虽然两袖清风，知足随缘，幸福迟早来临。人生最终的目的，就为一生快乐幸福。钱财名利是好，若要以快乐幸福来交换，不要也罢。生命的最高境界，是哭着降生，笑着遁世。人生无常，得失有常，心态好，得也欢喜，失也不悲。人生有三种苦，你得不到，所以痛苦；得到了，却不过如此，也会觉得痛苦，轻易放弃了，后来却发现，原来它在你生命中是那么重要，所以觉得痛苦。既然得不到，得到了，放弃时都会痛苦，何不把人生的事看清一些，保持一颗平常心，痛苦不就会随之而减轻吗？以一颗平常心看待得失，人生完全可不苦。与人方便，就是待己人厚，人心是相互的，你让别人一步，别人才会敬你一尺。人心如路，越计较越窄，越宽容越宽。不与君子计较，他会加倍奉还；不与小人计较，他会拿你无招。宽容貌似是让别人，实际是给自己的心开拓道路。不计较了，想通了，心里就敞亮了。宽容给心多一些氧气，生活才掀得起来。一个人心中有多少人，就有多少福；一个人心中有多少怨，就有多少苦。要相信任何事情的发生都有其原因，并有助于你。相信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，相信宇宙中所有事情的发生都是来帮助你实现目标和梦想的，要么为了考验你，要么为了成就你。心存感恩，才会获得了源源不断的能量。人生要有三德：一是沉得住气，二是弯了下腰，三是抬得起头。沉得住气是睿智的彰显，是理智的沉淀，是成熟的标志；弯了下腰就是做人要低调谦卑，海纳百川，能屈能伸，抬得起头。无论身处逆境还是顺境中，都要保持一种乐观进取的心态。脾气越大身体越差，脾气越威福报越深；声音越大修养越差，声音越柔德行越厚；性子越急智慧越低，性子越稳智慧越深；妻子越贤夫祸越少，丈夫越仁妻子越美；子女越孝父母越安，父母越慈子孙越贤。做人要方，做事须圆。小事糊涂，大事清楚；小胜靠智，大胜靠德；能忍是聪，会让是明；凡事看开，一生幸福。神，人生中出现的一切都无法占有，只能经历。我们只是时间的过客，总有一天我们会和所有的一切永别。深知这一点的人，就会懂得无所谓失去，而只是经过而已；亦无所谓得到，那只是体验罢了。经过的，即使再美好，终究只能是一种记忆；得到的，
就该好好珍惜，然后在失去时坦然的告别。十一，人最大的魅力是有一颗阳光的心态，韶华易逝，容颜易老，浮华终是云烟。拥抱一颗阳光的心态，得失了无忧，来去都随缘，心无所求，便不受万象牵绊。心无牵绊，坐也从容，行也从容，故生有养。一个优雅的人，养眼又养心，才是魅力十足的人。容貌乃天成，浮华在身外，心里满是阳光，才是永恒的美。十二，心若放下，风轻云淡；若放不下，苦的不仅是当下，还有未来。花开自有花落时，不要因为悲伤花的凋谢而错过下一个花期。人生之路，随时可能遇到沟沟坎坎，每一次跨越都是一次成长。人生最大的障碍不是困难，而是自己的内心。只有放下过去，才能成全现在；只有放下担忧，才能更好的前行。十三，生命中那些得不到的、握不住的，都要学会放下。提起千斤重，放下二两轻，一念放下，万般自在。所谓放下，就是要放下那些自私的欲望和心头的恶念，放下那些无谓的执着和顽固的偏执。风起时，笑看落花；风停时，淡看天际。懂得放下，生命才会更加完美。不以得为喜，不以失为忧，顺其自然，随遇而安。十四，你生气是因为自己不够大度，你郁闷是因为自己不够豁达，你焦虑是因为自己不够从容，你悲伤是因为自己不够坚强，你惆怅是因为自己不够阳光，你嫉妒是因为自己不够优秀。凡此种种，每一个烦恼的根源都在自己这里，所以每一次烦恼的出现都是一个给我们寻找自己缺点的机会。十五，人生只收单程票，过去的就过去了，不要频频回首，在哪里存在就在哪里绽放。做人要有一份内心的不声不响，有一份急迫中的不紧不慢，还有一份尴尬中的不卑不亢。最美的你不是生如夏花，而是在时间的长河里波澜不惊。石榴，人生哪能事事如意，生活哪能样样顺心。不和小人较真，因为不值得；不和社会较真，因为较不起；不和自己较真，因为伤不起；不和往事较真，因为没价值；不和现实较真，因为要继续；因为善良所以宽容，因为责任所以承担，因为某种理由所以愿意妥协；因为看清所以快乐，因为看淡所以幸福。十七，别太为难自己，有些人不值得你掏心掏肺，有些事无需一直铭刻于记忆，别等到无能为力才选择顺其自然，莫因为心无所事才被迫随遇而安。有些人与事是你必须要路过的驿站，好坏成败聚散爱恨都无所谓，他只是帮你尝遍人生百味，阅尽世间百态，看淡世事冷暖，所有的经历都是催熟的良药。十八，做人要心胸开阔，凡事不要计较，不愉快的事情尽快忘掉，脑子里尽量多留些美好的记忆，这是一种胸怀，更是一种境界。这样做也许不容易，但是要努力学着去做，因为量大福大，在人生的路上，只有开阔自己的胸怀，天地才会开阔，只有把自己的心量放大，福才会大。十九，快乐的人不是没有痛苦，而是不被痛苦所左右。人生难免与痛苦相遇，生活难免与压力同行。面对痛苦和压力，重要的是要学会调整自己。欲望就像手中的沙子，握得越紧，失去的越多。学会放手，甘愿舍弃，才能真正的得到。得与失只是相对而言，认为得到时或许正在失去，觉得失去时也许正在得到。二是有缘而来，无缘而去，世上之事就是这样，该来的自然会来，不该来的盼也无用，求也无益。
有缘不推，无缘不求，来的欢迎，去的目送，一切随缘，顺其自然。人世间的事情勉强终归不能如意，强求势必不会甜蜜。我们能做的就是尽心尽力做好自己，事事到底如此，努力无悔，尽心无憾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